好，千惠，刚才姜老师讲到流年，对不对？我跟你讲，我们转换一下心情，你也不得不信。为什么？好，你今天看到这个101大楼，你看，哎，这个是什么？这个其实是一个什么？哎，这个是一个鼎，也就是说它是自煞克冲的意思，你知道吗？这是吉祥宝地，所以说你用这一个 logo， 它是有用意的。还有呢，我跟你讲说，它这个地方在就是在101这个地方，我可以告诉你，它这个地方是宝地的原因是左边是石头山。后面是七星山，所以照理讲应该是商业荟萃之地，是吧？但是其实不然，前董座啊，林鸿明是掏空，对不对？金少昌掏空多少？他6亿不法入袋，2012年收押，然后在前面的哈哈，刚才韩明讲到的最美丽的董事长，他在扁案的时候，你知道吗？背信判刑10个月，好，我给你缓刑3年，检察官也很。也很妙，要他做什么？你知道，这么美丽的董事长，然后都坐白色的劳斯莱斯的，现在你要给我去儿童残疾医院，你去给我打扫环境，要做160个钟头，也就是很讽刺。你知道，就是到底他的风水是不是出了问题？再加上今天我们知道了这个，很讽刺吗？可我觉得是做好事啊。好，是做好事，可他永远料不到。你不想坐牢，你去给我做。对，我知道干哥的意思，就是说你看他们一个个官非产生，一个个重箭落马，没错。所以这个风水到底是好是坏啊？对，是。其实观众朋友，我们有一句话讲说，人你走天你看，到底会有报应？因为大家都希望他有报应，对不对？但我们从风水角度了，我手上有这三只板子啊，第一个是101，第二个是地宝，第三个是他们陈美堂的风水。那你可以看到，其实刚才华干讲的很对了，其实101的造型，各位可以看到，这个造型其实是五路财神赵光明手上的九节鞭哦。但是呢，成也九节鞭，败也九节鞭，为什么？可以看到我这个图哈，101大楼它盖的这个九节鞭，第一个看到它的风水来讲的话，它下面有没有？下面比较宽，第一层哦，只有第一层，下面比较宽，上面比较窄。但是呢，重点来了，重点在第二层以上，它是上重头重脚轻，有没有？上面这边。姜老师的意思，他不可以用这种造型，是吗？对，那是就是会还要我们节节高升，犯煞就对了，对，是吗？为什么？因为如果说你的基地盖得比较大的时候，你面积往上，它会节节高升。对，但是呢，它只有第一层这样做。但你要知道，它不是坐在第一层，它坐在上面那最上面那一层。哦，所以它形成怎样戴高帽的样子？戴高帽。那这个从叫做悬空煞，头重脚轻。所以101为什么这几个董事长总经理都会出问题？那我们再断言，除了101以外啊。那魏家到底会不会有下一波的一个伤害？我跟各位报告，一样两个月，一样两个月，还有一波不是这样，不当101就算了。那为什么？一定有根据。第一个，他们都很重风水哎，之前还有那个陈美堂，但重风水是请风水师来看，他们没有请。但是盖房子的时候不是找风水师来盖的哦，要了解，因为风水师可能告诉他说你要盖节节高升，对，所以你看他这个是竹节的造型，这个恐慌凶代表古代天圆地方，代表钱币的意思，但他千算万算，他也不知道盖成头重脚轻。第二个。101是坐北朝南，很凑巧，地宝本身也是坐北朝南，但地宝有个缺点是正前方盖个圆形物，那圆形物在南方，今年是马年，子午正冲，只代表农历的11月，所以你看地宝11月会有事，10111月会有事，那我们可以断定未来2个月11月一定会有事情。再来看一下，地宝有事是魏家有事啊，还是林家？不是，我再补充一下，不是只有。魏家有事，所有住在地堡人都有事，而且这个是我去年在电视节目中预言，因为地堡本身做风水上有一个叫桃花位，叫正东、正西、正南、正北，叫四正桃花，所以住在地堡里面，男女都容易犯桃花。住地堡是一个优点是，前面住4年会旺功名，但是第4年以后就开始要绕跑，不能住在地堡。所以你可以住4年之后搬出去，1年之后再搬回来，可以破解风水的问题。但如果继续住就会有事。那我们就看到一个更好笑的是，为什么魏应聪他们今年流年换煞？这个陈美堂盖起来是很漂亮，我相信也是请过高明的风水师看。但唯一的败笔，各位可以看到，如果比较笨的人就知道，这个叫穿堂煞。第一个大门在这个地方，前门第一个门、第二个门、第三个门，神人一串心，就是前门冲后门。一串心，一路冲到底是吗？一路冲到底，对，不好。对，但如果说他这边是个败笔，这边本来是应该是做一个所谓的九曲水，但是呢，他变成到门口的时候，他做一个一箭穿心，而且它颜色你看，旁边是绿草，中间这个地上特别的清楚，像个箭煞。
那这个叫大水冲倒龙王庙，流年只要每六年必一定换煞。哎，讲到这边我打个岔，哦、那个江老师，这个哈、哦、听说是一个孤耸煞，是不是？哎，因为它左边有四寿山，后面有七星山，可是它到七十一楼就可以看到山脊了。对，也就是说。没得可啊，你知不？就意思说，他这样子的话，反而在风水上也是个大忌，这个叫孤峰煞。哦，孤峰煞。那孤峰煞的原因就是说，你可以看到地堡本身它盖了那么高的城楼，对。但人家国外像美国，它很多大楼，比如说七十层、八十层、九十层，它很多的房子层层叠叠可以当靠山。但101它是孤峰煞，没有靠，没有靠。那没有靠代表说，人居上位的时候，他没有想到下面的平民百姓。OK。代表孤傲的意思，代表说我不管你台湾人民怎么去想他，他根本不会管你。问到的就急嘛，哎呀，所以这个东西说，我们在本节目里面议员能够料一拿波大吉，我有事情。我敢这样断言是因为为什么？因为我这本书啊，就是康师傅也会有事的，现在目前看起来是没事，对不对？康师傅也会有事，那为什么？大陆的吗？大陆康也会有事，那为什么？这是我去年写，不是现在写的，不是也不是为本节目写的。我去年写的马年换太岁的名字，康师傅康排第一了，哇，有没有？可是时间没到，也是什么时候？刚好都在十一月，所以我们未来两个月看完本节目之后，两个月就可以见分晓。我为什么讲说，魏云聪可能十一月会心脏出问题，是因为这个尖角煞的关系，因为他住在这个地方。再来是，他有六栋大楼，大楼跟大楼中间会形成所谓的壁刀，所以壁刀切过来流人就会打到。所以连胜文搬出去是对的喽？对，但是会有点来不及，是因为好来不及。等一下，我们先进广告，广告回来请江老师说为什么来不及。